它这个时候应该膨胀。人在膨胀的时候是很容易犯晕的。哼，看刘华胜他怎么就不接招呢？刘华胜底气足是因为有蔡老板，如果我们把蔡老板赶走了，他就不会那么嚣张。蔡老板守法经营，你怎么赶走人家？爸，这男人还不喜欢女人呢？又来邪的。这么辛苦还亲自监工啊？端着人家的饭碗，不辛苦是端不稳的。哎，晚上有没有时间？我请你放松一下。有时间也没有心思啊。怎么了？这工程进展的不是挺顺利的吗？和工程没有关系。我老婆病了，打来电话说我不疼她。你说我隔那么远，我怎么疼她呀？我要是请假回去，那基本上就等于自砸饭碗了。咱们做男人啊，真的是很不容易，事业、家庭都得过着。哼，哎，要不然这样，你要信得过我，我替你找个人帮你盯着工程，你回家陪陪老婆。这里可是商界成功人士的聚会场所，要想在这里有更好的发展，本来这里是不行的。刘老板，蔡老板，酒菜已经备好，请吧。好好好，谢谢谢谢。刘老板，刘老板您请啊。嗯，刘老板，大家是为了我聚在一起吃个饭的，既来之则安之吧，给个面子，好不好？请吧，刘老板。不，不自己坐。接下来的事情办得越逼真越好。放心吧，大哥，咱们呀就是干着呗。剩下的靠你了。放心吧，大哥。Thank you.
你的摄影水平啊越来越高了。够吗？谢谢吴老板，谢谢。我和蔡老板的照片要通过邮局寄出去，刘华胜的要尽快见报。我要让全澳门的人都看到他的丑态。商界新秀，沉沦温柔乡，这个标题行吗？太文气，来点直接的。标题就叫刘华胜泡妞。妈，他没怎么了。你别找了，你给我滚出去！滚出去！妈，滚出去！你，你这是干什么呀，妈？你是想气死我？我都没脸活着了。妈，这出什么事儿了？昨天你一晚上没回来，都干什么去了？我没干什么，就跟朋友去吃了顿饭啊。你自己好好看看。刘华胜泡妞，全澳门都知道了，这小子肯定起风了。干什么？我刘华胜，坐下，坐下。刘老板，你这是干嘛呀？你陷我于不仁不义，我要杀了你。啊！你说是报纸上的事儿？我也遭到陷害了。你把枪放下，你把枪放下，我去给你拿点东西，啊？看清楚了，这是我呀！我老婆要是看到这张照片，肯定会拿菜刀砍死我的。像咱们这样的生意人，肯定会遇到仇人的。我这是接到电话，花了10万块钱给你买回来的。我为什么没有接到电话？你平时工作这么忙，连你老婆都找不到你，别人怎么找你啊？那这么说，蔡老板也是因为这些照片被逼走的。蔡老板被逼走了吗？你别装傻，他走没走你心里最清楚。另外，吴组织你听着，虽然今天我没有找到什么，但总有一天我会搞清楚，我会搞清楚是谁干的。是社长，让您久等了。在我的客户中有很多人性情很暴躁，为了安全，我们采取了必要的措施。这样吧，
把您的问题都提出来吧。我想知道这几张照片是从哪儿来的。是客户提供的。什么客户？叫什么名字？对不起，无可奉告。无可奉告行吗？请你们证明。因为客户出了钱，我们有义务替客户保密。如果您一定要想知道的话，那只有一条路，就是到法院起诉我们。但是我奉劝您一句，您还是不要打这个官司，因为您必输无疑。我为什么会输？这明明就是诬陷。我问您，您去过三温暖休闲所是吧？这张照片是您本人对吧？这是事实，您怎么能打赢这场官司呢？那我就这么被白白诬陷了是吗？您可以在我们的报社进行澄清，另外可以向您的太太道歉，只要您肯出钱。过去也有人这样干，效果还是不错的嘛。我明白了，原来你们这么会赚钱。我们是为您考虑。谢谢。我会好好考虑考虑。蔡老板这一走，刘华胜跑我这闹，跑报社闹，都没戏。他要是敢跑三温暖闹，肯定还是没戏。这回啊，得老实了。他能老实吗？他不老实也不行啊，那都没戏了。虽然手段龌龊，但总算出了口恶气。工程不会受影响吧？工程您不用担心。哎，爸，我们要不要再给他找点麻烦？给他找麻烦，咱们的工程不能受影响。要受了影响，那不等于给自己找麻烦吗？得想想别的办法。那您说我们还应该怎么办啊？蔡老板走之前肯定跟刘华胜结了账，咱们得替刘华胜把这笔钱花出去。怎么花？他现在已经在运输上尝到了甜头，而且自己有辆重卡。他不接受我的运输公司，长期租赁大陆的重卡也不现实，必然想自己买车。切，那不会，他那几个破钱能买几辆车呀？买不了几辆，但我们可以帮他贷款。你岳父手里头有的是急于找出口的钱。哎，咱要帮他把车都买齐了，他不承担最大的竞争对手了。他买够了车，就要还贷款，想还贷款就得去挣钱，可钱哪那么好挣啊？你岳父是个老银行家，他的信息最灵敏。现在银行的钱不好往外贷了，这意味着什么？意味着经济危机就要来了。你想想，刘华胜贷了一大笔款子，买了一大批车，却找不到活干，赚不到钱，这样下去的结果，他除了破产，还能有别的选择吗？啊？爸，够，实在是够，这小子！哎呀，子智，我回来了，哎呦，累死我了！你又 shopping 去了？是啊，我给你买了身衣服，还有双鞋。我那衣服多了都可以开店了，我不穿。你什么意思啊？你不穿我给你买的，你想穿谁给你买的？你看你说这话，我能穿谁买的？好了好了。你们不要吵了，组织回你们屋去吧。去，走走走。阿梅，哎呀，怎么了？哎，阿梅，你别哭，先别哭，我正要找你呢。报纸上登的照片怎么回事啊？啊，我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阿梅啊。刚有点钱，刘华胜这小子就原形毕露了。原来他是个大色狼。当初我阻止你，你非给我较劲不可，怎么样啊？
你看，你看，现在有苦果子吃了吧？那咱上机场好不好？啊！好了好，阿美，好好好，不，刘姐啊，刘姐。怎么样，合适吗？好。哎，精神不少吧？穿上这身衣服，会让很多姑娘喜欢的。哎呦，亲爱的，你怎么能说这样的话呢？就算全世界的女人都喜欢我，我也只爱你一个人。我知道你爱我，我就是想告诉你，如果你敢背叛我的话，就是这个下场。这有什么奇怪的？男人有钱就变坏，女人变坏就有钱，不就这么个道理吗？瞎说什么呀？阿梅是来避难的。阿梅是来避难的，是想短期避难还是想长期抗战啊？我想一直待下去。这怎么可以呢？不想看你，我一辈子都不想再见到你。行，我可以雇佣你。说什么呢？阿梅要在这里长期抗战，你没有一个稳定的生活来源，能行吗？你是可以试试，一次两次行，长时间能行吗？再说了，阿梅也不是同意。阿梅，你说是吧？嗯，我可以自食其力的。行，来，你可以开工了，去喂鸡吃。哎，阿梅啊，哎，哎呀，你怎么能让他？哎呀，他现在这种心情，你怎么能让他再干活呢？姐，看见阿梅没有？阿梅没看到。看到报纸了，报纸那是胡说八道，那你们也能信？我们是不想相信，但又不能不信。报纸上写的清清楚楚，还有照片，他怎么不写我童子琪的？这说明你确实做了对不起阿梅的事儿。姐夫，我来找阿梅就是想跟她说清楚的。这事儿能说清楚吗？我现在正在考虑退伍的事。紫旗机场的每一个鸡蛋，那都是零污染，这样顾客吃了才放心。我不能和有污点的人合作，所以说过几天我找个时间坐下来好好跟你商量商量。哎，姐夫，你总不能这么落井下石吧？哎，这怎么叫落井下石啊？哎，我们就是要和你划清界限。嗯，好，就算划清界限，那你们总应该告诉我阿梅在哪儿吧？是不是躲在演技场？哎，阿梅在哪儿？我们不知道，也不想知道。你还是不是他姐？我倒想不是啊，他不听我的话，自食其果，活该。子琪，我们走了。王胜啊，你去哪儿了呀？这是我找了你大半天了，买了点酒。怎么着，心情不好？哎，我跟马叔通电话了，两件事儿。一件呢，马叔同意用尼龙船跟我们结账，而且他希望能多要一点钱，明天他会汇过来。好。另外一件事啊，马叔希望我早点回去，他那边顶不住了。我跟马叔说了，我把工期提早了两天，从明天开始连轴干。
两天以后就完工了。好，走，进屋喝点。 是我，阿美呀，你在哪里呀？这华盛满世界的找你呀。华盛在家吗？他去工地了。你是不是想他了？您说，我能不想他吗？ 想他，可是心里又有疙瘩，对吧？阿美，我告诉你，我相信我的儿子，那种事儿他是不会做出来的。一定是有人陷害他，那些陷害他的人啊，是不会得安宁的。那您说，我该怎么办？你是华盛的女人。 我觉得你应该想办法去证明他的清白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躲起来，哭哭啼啼的。可又说自己想他了。我现在好烦呐。是啊，碰见这种事儿，肯定是要烦死的。我挂了。 鬼仔，那个吴总真的要重新启用阿红啊？吴总身边缺个秘书，可是这丫头看上了阿坚，她不会去的。费姨啊，阿红当个招待有什么出息？再嫁给瘸子阿坚，现在是一朵鲜花插在了牛粪上，而这坨牛粪呢？ 还糊在你脸上，这有什么办法？这都是命。我这一辈子一直都想嫁个好人，可总圆不了这个梦。本想指望着女儿，可她偏偏喜欢上个瘸子。费姨啊，阿红不是听你的吗？阿红条件这么好，吴总又喜欢她，这个机会啊，你可千万不能错过。 他要是肯听我的，我还至于夜夜失眠、睡不着觉吗？那吴总那儿，我再去找他谈谈。嗨，帅哥。哎。 没有。哎，这个大哥挺帅呀，叫他。对，我们就叫他。他。
呀，现在可热门了，价钱嘛要翻倍的哦。那甭管多少钱了，我们就要它了。那这位先生呢？我们两个都要它。哼，两位先生只要一个姑娘吗？哦，对呀，不行啊，前面带路啊。吃点东西，洗洗澡吧。没人看吗？我是他老婆，你明白我说的意思吗？你们想干什么？这里可都有录像，我告诉你们，你们别乱来，你们俩一个都跑不了。我干嘛要跑啊？啊！而且我来这儿也是抱着跟你一块死的心来的，我跑干嘛呀？嗯，你们俩到底想干什么呀？告诉我，人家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快说！我凭什么告你啊？你凭什么告诉我？我就打！谁打的我？行，我要打他！行，好话好说，这说。有人给我们钱，让我们给他们灌酒，然后就想怎么拍就怎么拍呗。你怎么能干这种事儿？你啊！你刚才说的，那都是真的。我要是骗你，天打雷劈！刘华胜没强奸你，强迫你。那位先生好像头回来这种地方，连我给他捏肩他都不愿意。要酒啊？啊，有，给钱就有。那，这5万够了吧？1万就够了。我去给你们拿酒。是这酒啊？是啊。喝。你喝。让你喝，哎，你来。阿美，这我不能喝。哎呀，姐夫，你帮帮我，你是男的。这我帮不了你。你为了给刘华胜洗脱罪名，你就把我脸给涂黑了。我在这儿，你怕什么？还能出什么事儿啊？你必须帮我。你要不帮我的话，我把你机场机全部毒死。行，帮帮我啊！我舍命陪小姨子啊。等。来，1万块钱，来再来一杯。哎，倒上。下车啊！下车！下车！我不下。妈，您不是说去医院吗？干嘛又到这儿来呀？你要不下，我就撞死在这儿。妈，下车，下来。妈，郭总，阿红小姐来了。谁让她来这儿的？您不是说想见她吗？您还说她是一个如水一样的女人。前一段时间忙，今天我就抽空把这事儿给办了。郭总，您要是不想见他，我就让他走了。哎，既然都来了，就让他进来。
进来。吴总，阿红小姐大驾光临。飞爷，组织。飞爷，我想和阿红单独谈谈。哎，行啊。哎，吴总，你可一定要把她留下，我可不想让我的女儿去当什么女招待，给只会做饭的下人当老婆。您放心，我一定会开出最优厚的条件来挽留她的。好，妈，你别走，我不走怎么行？妈这年纪了，也不能给老板当女秘书啊！啊，乖，我先走了。哎，我把她交给你了啊，乖啊，听话。飞爷，慢走。请吧。阿梅，你怎么把你姐夫给背回家了？妈，都成亲了，华山是被冤枉的，背你了。怎么回事？姐夫那天立了大功了，我真的要好好感谢他。这感谢归感谢，你也不能让他住这儿啊。我出去一下。没说不要你。10000块钱一首，只要是你创作的，我都会买。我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原因很简单，我喜欢你。至少，你曾经也喜欢过我。请你不要再提这些了，都过去了。那段时间就像个噩梦。如果你真的对我的歌感兴趣，那我们一手交钱一手交货，但我们之间只有工作关系，没有别的。
知道我心里怎么想的吗？吴佐镇，正南，正南，正南，你听我说，是他，是他勾引我，是你欺负我的，你闭嘴！你们俩都去给我做地下夫妻吧。签的合同，他突然跑进来就。你要是给我留了后，我现在就毙了你！爸，这次真跟我没关系。别说了，赶快带着正南离开后门，快点！是。别动！我承认了，我承认了，我承认了！警察要来找我了，警察找我了，警察要走。这不我打电话让你来吗？哎呀，那阿梅他们要是回来这怎么办啊？看这个点儿，他们恐怕回不来了。要不今天晚上你就睡这儿，要不然他半夜醒过来会害怕的。他一个大老爷们儿有什么好怕的呀？你想啊，他睡着的时候是一个地方，醒过来又是另一个地方，能不害怕吗？也是啊。那我就留在这里陪他。那个阿梅他们万一要是回来，咱们再说。行行行，谢了啊。Thank you.
大清早的，一直盯我干什么？我怕你丢了，所以一直想看着你。傻丫头，我得干活了。你帮我去找一趟姐夫，你告诉他，他的尼龙床我全都要了，让他下午三点之前全部送到工地来。四点钟强子他们就要走了。强子把所有尼龙床都要了？是马叔要。还有，你让姐夫把通关的手续一并办好，都给带来。嗯。走吧。再回首，再从头看，花儿。